浙江省绍兴市位于中国东南沿海地区，是浙江省下辖的一个地级市。绍兴市地处长江三角洲经济圈，是中国南北经济走廊和沿海经济带的重要节点城市之一。绍兴市是中国历史文化名城，拥有众多的历史文化遗址和名胜古迹，如鲁迅故居、沈园、科研、鲁迅纪念馆等。绍兴市也是中国著名的文化名城，素有文化之邦、书法之乡、酒乡等美誉。柯桥古镇位于浙江省绍兴市柯桥区，是一座历史悠久的古镇。柯桥古镇建于唐朝，距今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，是中国江南地区保存最完整的古镇之一，也是浙江省文化名镇。柯桥古镇有着悠久的历史和丰富的文化遗产，这里保存着许多古代建筑和文化遗址，如柯桥古街、柯桥书院、柯桥文庙、柯桥古城墙等。这些古建筑保存完好，反映了中国古代建筑艺术和文化传统。除了古建筑，柯桥古镇还有许多特色美食和手工艺品，如柯桥酥饼、柯桥绣、柯桥木雕等，吸引了众多游客前来品尝和购买。柯桥古镇是一个充满文化气息和历史韵味的地方，也是一个适合休闲旅游和文化体验的好去处。柯桥古镇的建筑主要分为以下几类。古街巷，柯桥古街是柯桥古镇的重要景点之一，是明清时期保存完好的古街道，街道两旁是明清时期的古建筑，如四合院、砖木结构的民居、商铺等。二、古建筑，柯桥古镇保存了许多明清时期的古建筑和文化遗址，如柯桥书院、柯桥文庙、柯桥古城墙等。这些古建筑保存完好，反映了中国古代建筑艺术和文化传统。三、民居，柯桥古镇的民居多为明清时期的砖木结构，建筑风格简朴大方，屋顶多为青瓦或灰瓦，外墙多为白墙黑瓦，给人一种古朴素雅的感觉。四、庙宇，柯桥古镇有许多庙宇，如柯桥文庙、柯桥关帝庙、柯桥观音庙等。这些庙宇建筑风格各异，但都保存完好，是柯桥古镇的重要文化遗产。总之，柯桥古镇的建筑风格以明清时期的古建筑为主，保存完好，反映了中国古代建筑艺术和文化传统，是柯桥古镇的重要景点之一。这可能是我见过的最具有仙境的古镇夜色了。华灯初上，河道水雾缭绕，再以灯光秀的完美搭配，令人恍惚是在天上宫阙。这个地方便是柯桥古镇。柯桥古镇是绍兴市柯桥区的第一大镇，也是浙江屈指可数的著名水乡集镇之一。因其经济发达，物产丰富，市场繁荣，素有金柯桥之美称。柯桥古镇为浙江省首批18个省级历史文化街区之一，是浙东大运河上的一颗璀璨明珠。东汉名士蔡邕避祸江南时，曾取亭内竹船为笛，留下了柯亭之竹的故事，由此柯桥又名笛里。后来柯桥历经唐宋，至明开市，成为繁华集市。清乾隆南巡时还曾慕名来此揽胜，在镇东柯亭旁的放生庵内立有放生玉碑。但真正追溯柯桥的商业发展，还得是从三国时期说起，到清朝达到鼎盛。据悉，当时在这区区0.9平方公里的老街一带，就有店铺600多家，可见柯桥历史之悠久，文化之深厚，经济之繁荣。如今这里修缮一新，以柯桥老底片、城市新客厅为主题，最大程度还原柯桥古镇的历史风貌。只是在灯光与水雾交织中的柯桥古镇，看起来并没有多少古朴气息，白天可能会好些，它透着一股仙境，与刚刚过去的五一节的氛围十分契合。这大概也是柯桥古镇夜景的一张名片吧。水雾和灯光是最常见的夜景手段，但能如此飘渺自然还真是少见，不由赞叹它改造得很成功。航拍之下，一眼阅千年，一水醉江南的独特魅力是如此突出。听当地朋友说，逛柯桥古镇就要趁夜色来，这里的夜景美得令人惊叹不已。柯桥古镇先后推出了六月乐市、七月宝市、八月善市等主题夜市，吸引了不少市民和周边游客前来打卡。那么九月主题夜市是什么呢？大概是围绕中秋吧。今天的柯桥古镇包括有笛里休闲区、三桥四水文化街区、台门古韵风情街区、柯桥创意产业街区和综合商业街区，再现了柯桥古镇的繁荣景象。
三桥四水文化街区称得上夜景之精髓，也是游客最集中的位置。而这里本身也是柯桥古镇历史风貌的核心区域，炫彩水屋间，仙气飘飘的古镇宛若仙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三桥分别是宋代的柯桥、明代的荣光桥和清代的永丰桥，共同将古镇分成了三桥四水的格局。其中荣光桥又名柯桥大桥最出名，长17米，宽6米，高7米，净跨10米，伴随着当地居民一代代人成长的。作为柯桥古镇的一处标志性建筑之一，荣光桥南侧拱券下有较宽的石板通道，是弓背仙的纤夫通行的嵌道，有古代立交桥之美誉，收录于中国科学技术史桥梁卷。爱上一座城，往往从夜晚开始，而看到柯桥古镇的夜色后，我又更加爱绍兴。来绍兴柯桥古镇游玩，凭栏赏月色，乘坐乌篷船，酒吧听小曲，轻摇宋韵扇，夜色中的柯桥古镇流光溢彩，夜景如画，游人们穿梭其中，踏歌寻音，让诗意人生与烟火生活对话。柯桥古镇的夜晚是绚烂的，也是诗意的，两岸的百年古宅倒映在河面上，拱桥上人来人往，在水面上的倒影就像一轮弯月，我仿佛透过这诗意的柯桥古镇穿越到宋韵时代的繁华盛世。两岸灯火辉煌，漫步在廊道下河畔边，置身于这传统江南水乡的商业街区，在柔色的街灯辉映下，此情此景犹如一幅现代版的清明上河图。有人说柯桥古镇是柯桥区第一大镇，是浙江省首批18个历史文化街区之一，也是唐诗之路中的重要一站，其美景曾经吸引乾隆皇帝专门前来揽胜。每晚柯桥古镇都会上演精彩的灯光秀，分为梦起迪阳、泥光水巷、流光水塔、听鲁夜航、千古盛景、庭前镜柳、碧沼福州等七大主题。主题式的故事演绎投影在黑瓦白墙上，将绍兴的传统文化与历史故事娓娓道来。当柯桥古镇的景观灯亮起，一河二街、三桥四水、绍兴台门、青砖白墙等特有景象在灯光的映衬下别有一番韵味。镇在景中，景浮水中，水融诗中，在浙东古运河上，在激光灯和水雾相结合下，柯桥古镇犹如人间仙境。柯桥古镇里古桥很多，它们横卧在河上，横跨在萧绍运河上的石拱桥名为荣光桥，横跨在南北河道上的是永丰桥。其中荣光桥是绍兴古桥群的名桥之一，桥上是很好的观景点，在桥上可以将古镇的风景尽收眼底，走走柯桥古桥，感受这里独特的古镇魅力。柯桥古镇的饮食文化源 远流长，有着丰富多样的美食。柯桥古镇的几种特色美食：柯桥酥饼。柯桥酥饼是柯桥古镇的传统美食，以芝麻、糖、油、面粉等为原料，制成酥脆可口的小点心，口感香甜，深受当地人和游客的喜爱。二、柯桥糕团。柯桥糕团是柯桥古镇的另一种传统美食，以糯米粉、芝麻、豆沙等为原料，制成软糯香甜的小点心，口感十分不错。三、柯桥鸭脖子。柯桥鸭脖子是柯桥古镇的特色小吃，选用当地优质的鸭肉，经过特殊的调味和烤制，口感鲜嫩，香气扑鼻，是一道美味的鸭肉小吃。四、柯桥豆腐干。柯桥豆腐干是柯桥古镇的传统食品，选用优质的黄豆，经过发酵、晾干等工艺制成，口感香脆，营养丰富，是一道美味的素食小吃。除了以上几种特色美食，柯桥古镇还有许多其他美食，如柯桥烤鱼、柯桥烤肉、柯桥酱鸭等。这些美食代表了柯桥古镇的地方特色和饮食文化，让人流连忘返。是的，柯桥古镇是一个非常值得去的地方，尤其是对于喜欢历史文化和传统手工艺品的人来说更是如此。柯桥古镇保存完好的明清古建筑和文化遗址，让人可以感受到古代建筑艺术和文化传统的魅力。此外，柯桥古镇还有许多特色美食和手工艺品，如柯桥酥饼、柯桥绣、柯桥木雕等。这些美食和手工艺品代表了柯桥古镇的地方特色和文化内涵，让人感受到柯桥古镇的独特魅力。除此之外，柯桥古镇周围的山水环绕，景色宜人，让人可以在自然中放松身心，享受大自然的美好。总之，如果你喜欢历史文化和传统手工艺品，或者想要在自然中放松身心，那么柯桥古镇是一个非常值得去的地方。
夏日时节，柯桥古镇夜景如画，流光溢彩，令人陶醉，吸引了各地游客汇集于此感受古镇魅力，点亮了夜经济，释放出新活力。夕阳西下，华灯初上，绚丽灯光点缀后的柯桥古镇开启了夜幕下的繁华。游客们漫步在青石板小路上，欣赏青砖黛瓦、飞檐翘角、雕梁画栋，怡人景致，享受浮生偷得半日闲的时光。荣光广场上，一场七月宝市市集活动正在如火如荼进行中，市民们穿梭其中，踏歌寻音，让诗意人生与烟火生活对话。三桥四水边，游人如织，桥下乌篷船，画舫来回穿梭，体验江南水乡独特韵味。从去年九月，柯桥古镇推出以柯桥夜泊为主题的系列夜游活动，通过文创夜市、乌篷船夜游、汉服巡游等活动设置，结合古镇仙气飘飘的水雾灯光秀和音乐水秀，让市民和游客沉浸式体验原味水乡生活。今年以来，古镇再次推出柯桥十二月市系列活动，以宋代十二月市为母本，以当下年轻客群的审美与消费偏好为市集业态筛选标准，整合染缸文化、茶文化、文玩花草、街头艺术、文艺餐厅等柯桥元素，全力打造独属柯桥古镇的十二月市。市集期间每天人流量达到1.5万人次，截至目前接待旅游总人数已突破200万人次。北宋第一路为京畿路及东京，南宋第一路为浙东路及绍兴。南宋首都绍兴有皇陵皇宫，排名第一的都城，宋哲宗孟太后即在绍兴皇宫，宋室南迁，南宋政治经济中心转移至两浙东路。建炎三年1129年定型在越州，行在越州条据实证。绍兴元年1131年升行在越州为首都绍兴。绍兴十二年1142年分路16，两浙东路首都绍兴，两浙西路陪都行在江南东路、江南西路、淮南东路、淮南西路、京湖南路、京湖北路、京西南路、广南东路、广南西路、福建路、成都府路、铜川府路、利州路、夔州路。嘉定元年1208年，宋宁宗改为17路，把利州分为东西两路。唐朝越州管杭、婺、衢、温、楚、台等六州。宋朝两浙东路辖越、婺、衢、明、台、楚、延、温八州，至山阴县。宋朝定都绍兴，宋帝称绍兴天子，皇陵位于绍兴郊区，皇宫位于绍兴卧龙山路，御河位于绍兴古运河。宋以绍兴为首都，两浙东路为第一路，治所绍兴。唐宋以来，浙东地位高于浙西，故称浙东为上，浙西为下。绍兴是我国为数不多的风水宝地，不但人杰地灵，名人辈出，而且历史悠久，文化气息浓厚。我非常喜爱绍兴，这个鱼米之乡养育了一代又一代绍兴人。我读大学时读的专业是政史专业，下面我就来谈谈关于绍兴的前世今生。绍兴位于浙江省中北部，西靠杭州，东临杭州湾，是中国著名的历史文化名城。它建成于公元前490年，是春秋时期140多座诸侯城中6个幸存者之一，是一座没有围墙的历史博物馆，中国5000年文明史都可以在此找到遗存，得到印证。绍兴是著名的水乡、桥乡、酒乡、书法之乡、名士之乡，也是中国经济最具发展活力的地区之一。绍兴市现有对外开放的旅游景区景点200多处，其中鲁迅故里、兰亭、会稽山旅游区、科研风景区、新昌大佛寺景区和诸暨五榭风景区为4类及旅游景区，东湖、周恩来纪念馆、沈园、诸暨西施故里景区为3A 及旅游景区，风景名胜区28个，其中国家级风景名胜区1个，诸暨市浣江五榭风景区，省级风景名胜区7个，建湖、新昌川沿19峰、新昌大佛寺、新昌卧州湖、嵊州南山湖、上虞曹娥江吼山风景区，国家级水利风景区2处，环城河、新昌卧州湖风景区，国家地质公园1个，新昌规划木地质公园。从新石器时代中期的河姆渡文化开始，绍兴至今约有7000年历史。1984年，在马鞍山四桥村发掘出了距今约4500年的凤凰墩文化遗址。1985年，又在附近发掘了距今约5000年的仙人山文化遗址。
却认为新石器时代晚期越族祖先的聚落遗存，绍兴先民们创造了灿烂的史前文化。公元前2000年，出现了两个与绍兴有密切关系的重要历史人物与和起，与治水成功后与接受舜的禅让称帝，国号为夏后。他死在绍兴，又葬在绍兴，他的儿子启在他死后当上皇帝，出现了奴隶制国家的雏形。中国历史上父死子继的世袭制度由此正式开始。过了500年，夏王朝延续到少康这一代时，少康把其中一个儿子封到了于越，于是就有了越国这个名称。这时候的越人身上涂着花纹，披头散发，住在茅草屋里，以耕种和捕鱼打猎为生，逐步进入定居农业阶段。春秋时期，于越民族以今绍兴一带为中心建越国，成为春秋列国之一。到了周朝，允常当了越王，越国开始强大起来，与吴国多次发生战争。巨舰即位不久就打败了吴国的进攻，吴王夫差即位后又打败了巨舰，于是就发生了卧薪尝胆的故事。后吴国终被勾践所灭。秦朝时成为会稽郡，到了西晋会稽的农业手工业非常繁荣，这时的会稽和首都建康一起成为当时江南的两大城市。从隋到唐数百年间，山阴、会稽两县的发展一直处于比较稳定的状态之中。南宋宋高宗赵构到越州，取绍万世之洪修、兴百王之批叙义，第二年改元为绍兴，升越州为绍兴府，是为绍兴名称由来。元朝改称绍兴为绍兴路，明清又成为绍兴府。民国设立绍兴行政督察区。1949年5月7日，绍兴解放，10月设绍兴专区。1982年，绍兴被国务院列为第一批24个历史文化名城之一。1983年7月至今，撤销绍兴地区，设省辖绍兴市，为全国68个省会和中心城市之一，被国家列为全国历史文化名城和中国优秀旅游城市。绍兴自古以来人才辈出，像夏禹、巨舰、马真、王羲之、徐渭、徐锡麟、秋瑾、陶成章、鲁迅、蔡元培、周恩来、孙岳奇。鉴湖月台名士乡是毛泽东对绍兴人物精华的经典评价，这些杰出人物在历史星空中闪耀着璀璨的光华，他们是使绍兴在全国乃至全世界闻名的突出标志，也是全绍兴人民引以骄傲和自豪的精神之源。绍兴，一个低调而不失底蕴的城市。绍兴，一个低调而不失底蕴的城市。古城、新城、柯桥、上虞这四个地方合起来，构成了一个拥有浓厚文化底蕴的现代城市，而且新城建设非常震撼，已经有了二线城市的感觉。但是，你知道吗？尽管绍兴人口与建成区规模都是浙江第四，但这个城市的发展速度相对缓慢。为什么呢？一，老城区的历史魅力是建设的障碍。绍兴的古城区是这座城市最有名气的地方，也是游客们最喜欢去的地方之一。它有着悠久的历史和浓厚的文化氛围，这也使得保护这里的文化遗产成为城市建设的难点。近几年，有不少地方尝试了让这些文化遗产脱颖而出的方法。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，绍兴已经完成了一些保存和修复工作，让古城区显得更具有历史的魅力。二，经济发展缓慢让人惋惜。尽管绍兴是一个有着厚重文化底蕴的城市，但它的经济发展缓慢让人惋惜。在浙江省范围内，它的经济实力仅次于杭州、宁波、温州。虽然它的人均 GDP 逐年提高，但是这样的速度却比不上其他一些城市。与此同时，城市的基础设施建设也相对缓慢，这不仅限制了经济的发展，也制约了城市的整体品质。为了追赶其他城市，绍兴亟待加速经济的发展。三，人才流失加剧了城市的矛盾。绍兴虽然有不少人口，但大量的年轻人却离开了这座城市。尽管它的经济实力有所提高，但这些年轻人对于城市发展的期望值却并不高。在他们眼中，绍兴还存在着很多问题和困惑，这也导致了人才的流失。因为人才流失带来的科技和经济的退步，绍兴也面临了城市矛盾的加剧，这绝不是一个希望的发展方向。结语，绍兴是一个拥有悠久文化底蕴的城市，但这并不能掩盖它在城市规模和经济实力上的相对不足。
当然，这只是相对而言，在保护文化遗产上，绍兴的表现已经非常出色。这个城市的未来发展与它目前的现状一样，充满了不确定性和挑战。如何更好地保护和发展好这里的历史和文化遗产，如何推动经济的发展，如何留住和吸引人才，都是绍兴需要面对的问题。如果正确地解决这些问题，相信绍兴将会变得更加灿烂。江浙一带多古镇在时代的进程中，确实有许多古镇古村遗憾地消失。当这些具有历史及人文意义的特色村镇被重视后，出现了乌镇模式、西塘模式等保护措施。诚然，这样的举措很大程度地起到了保护的作用，但除了存在公有资源被部分人变成利益分配数据的诟病外，这些被保护的村镇几乎不再有生活的味道。同属绍兴柯桥的安昌古镇是难得的保留原住民生活的小镇，但随着逐渐的名声在外后，商业味道日益渐浓，于是也慢慢的同化成旅游景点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当柯桥古镇用清空原住民的方式大投入进行为旧如旧时，对一个原本有滋有味的江南小镇，究竟会是出路，还是只能同样走进绝路？也许在人口密度如此之大的国度，古村镇就好像一道新发现的美食，在饕餮中再难有野生食材，然后只需在养殖过程中讨论要不要转基因的问题。这可能是个很难回答的命题，但有些只能让时间来决定。